其实这一间心灵课程教室从成立到现在已经超过10年，而在过程当中呢，它有换过了几次招牌。那现在就有学员跳出来指控诈欺，目前有3名被害人报案，警方调查，损失金额超过1600万。警方这回共逮捕8人，包含张姓女主嫌、助教以及他同样是成员的先生。调查他们以各种名义向学员收费，对方付不出钱就会被逼签本票，后期更把人囚禁在教室，不配合指令就会教唆其他学员攻击。实际回到现场，大门深锁，看不出来是否还有在继续上课。但警方指出，他们锁定心灵脆弱的民众，特别是找不到工作、重症以及对未来迷茫的人。这心理成长课程呢，一进去呢，大概是缴大概70万左右的学费，后面这些进阶的各种名目的课程呢，就会到100万甚至200-300万，包括请他们去跑外送，或是叫他去做家教等等，然后定一些还款的目标。想上课还得先签切结书，内容写着课程针对个人需要而设计，受训跟结束都要无条件保密，包含费用跟课程内容不得在社群媒体公众场合公开，如果违反要无条件退出课程，也得要放弃法律诉讼的权利。而张姓主嫌还以公司名义出版书籍，事后公圈这些行为都是训练手法，训后10万元交保。而3名被害人当中，有人被骗700多万，也有人加入课程超过10年时间，从被害学员被吸收成集团成员。只是这到底算不算是一种诈欺，法律上难以认定，毕竟心灵上有没有获得满足有些抽象，每个人感受不同，恐怕并不是所有人都觉得受骗上当。 TVBS 黄金国家慢新闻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